先跟大家致一个歉哦，造成大家的慌张，真的很不好意思。就是杜鞠躬表达歉意。保定茶室发生集体食品中毒，餐饮负责人李访轩被北检再度约谈后，终于正面回应。自己的爸妈有到店里面去用食用餐，然后用的也是果条，果条没有用完也是带回家吃哦。透过律师强调，自己和父母都曾经有食用过店内餐点，究竟为何会发生中毒案，目前也只能配合检警调查，再谈后续赔偿问题。相关的责任的话，那我们先看这个案件的结果怎么样。另外，台北宝林茶室的王姓店长以及香港籍的当班周姓厨师，同样也都被二度约谈到案。为什么会这种时间翻到我们？香港籍的当班周姓厨师案发当下刚好休假请代班，没想到就在这期间发生食安命案。28号下午，检方针对越南籍胡姓厨师进行调查，发现原来周姓厨师出国休假9天，由北车威风分店的胡姓厨师代班支援。不过这期间却出现问题，但胡姓厨师却供称自己只有负责烹饪，材料则由老板统一缴获。食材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啊？胡姓代班厨师讯后无包请回，而他也被查出19到26号代班期间都没有休假，疑似超时工作。仅仅为了比对双方供词，29号才有约谈负责人李访轩在内的三名被告，3天内二度传唤，就是要厘清食材订购与保存流程，确认刑责归属，还原案情真相。记者郭鹏荣、林玉成采访报道。